我们又见面了 ，my friends。中国战争贩子，中国人贩子，不要着急，表面上听好像是很刺耳，我解释一下就不刺耳了。中国说，管它历史有几天，中国说。总是受人欺负，现在中国终于站起来了，终于敢跟美国较量，敢参与乌克兰的战争，人家都怕战争，中国要去把战争引到国内来。中国战争贩子，中国真的站起来了，敢打人了，敢打别人了，是不是不完全是贬义了？不是。中国人贩子，中国人贩子表面上听很刺耳，其实也不一定是刺耳。中国人只要弄得别人不高兴，就算赢了。中国人只要站在别人的头上拉屎拉尿，就算赢了。那么中国人由来已久的卖儿卖女，现在比卖儿卖女更厉害了。现在可以挖心掏肝，更厉害了。所以说中国人这个新名词哈，表面上听好像是很刺耳，实际上也不是很刺耳，这也是中国文化的一部分。你想，我也为共产党开脱，卖儿卖女不是今天有的，历史上有，这叫中国文化。只是今天中国政府要负责任的是挖心掏肝，把人挖开来，活着就把器官摘了拿去卖了，这个是中国共产党要负责任的。当然一个人不是十全十美，哪个都不会十全十美，只要改正就好了。那中国共产党改正了吗？中国人改正了吗？这个问题是大问题。既然知道不好，为什么一定要继续，还要把它弘扬发扬光大，还要把它弘扬搞成国家战略？这个就是个问题了。 OK， 现在我们谈那个乌克兰问题。战争意思说天降灾难的时候，只要是有生命的东西都希望逃避灾难。现在俄罗斯正在跟乌克兰发生战争，中国人不但不逃避这个战争，不但不逃避这个灾难，他是迎着灾难而上。按照中国的另一面的说法，这也是好的，也是对的。只不过中国要跟俄罗斯一起去攻打侵略乌克兰，那这不是小事情啊，这是大事情。小的就是你要负责任，你既然支持俄罗斯而且参与了战争，当然要负责任了。另外如果说引发了世界大战，那死的没有中国人吗？所以说这是要负责任的，这也是负责任。像关于战争，关于天灾人祸，谁都想离开这个天灾人祸，谁都想离开战争，走到文明的和平的地方去。但中国人不同，中国人要把战争引到国内，要把战争的这个责任哈，要自己去承担。
不管你承担全部还是承担一部分，毕竟这是战争。战争是你去打击别人，是杀别人，就叫战争分子。而且你鼓吹战争，中国是一直都在寻找战争，一直都在寻找机会发动战争。而且小了还不够过瘾，还要找美国发动战争，还要提起黑弹。炸美国，炸毁地球。中国人真的不简单啊！敢提起黑弹炸毁地球，那么进入乌克兰，跟俄罗斯一起打攻打乌克兰的小事一桩了。所以说，我说，中国人是战争分子，一切的一点都不为过。中国发展核武器，发展这个军队。偷窃、剽窃西方的先进科学技术，一切都是为了杀人。而且，首先引进这些先进科学技术，首先杀的还不是外国人，首先是杀中国人，杀中国人杀顺手了，胆量杀大了，杀的有经验了，然后再去杀西方人。就是跟美国开战，就是把台湾留岛不留人，就是把日本一次黑屏、两次黑屏、三次黑屏，直到黑屏为止，还要这个用导弹攻击澳大利亚，天天跟印度发生冲突，厉害！普京也是个战争分子，但是普京是战争分子呢？其他国家都想方设法逃离、撤离，他中国呢，赶快进去，站在俄罗斯一边，参与战争，哈哈哈！中国人真的了不起，真的敢打人了，敢杀人了，厉害。其实我这个谈这个话，表面上听你好像是有点说中国人不好，其实中国人有今天敢于去。在事业上较量，敢于把这，而且有能力把这个事业搅动，啊，中国人真的不简单。所以呢，中国人不达目的不罢休，摧毁地球是中国人的目的。好啊，只要中国人喜欢，只要中国人愿意，那你们就去做吧。既然现在都国际秩序都被中国人、中国共产党、中国颠覆了。那么现在又没有人管你了，美国的话也可以不听了，那你就可以按自己的想法，想干什么就干什么，没有人捆住你的手脚。所以呢，我称中国叫战争国、战争分子，这个一点都不为过。参与战争不是一件坏事情了。如果是个正常的人、正常的国家，参与战争或者发动战争，那是要杀头的呀，那是要死人的呀，死的人不是一个两个啊，是要死很多很多很多人呐、啊，要死很多人啊，朋友们想过没有？既然要死很多人，那么你就逃得掉吗？你就跑得掉吗？死的人就没有理吗？当然，中国人不在乎，只要高兴。我在这里哈，我讲中国人的思维。我在中国大陆被颠覆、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的时候，在牢房里边有一个杀人犯，他20来岁，看起来像个书生，白白胖胖。我听他讲他的故事，杀那个人是100%都是他，而且200%都是他，200,000,000都是他，但是他在上诉，他要狡辩，要开脱。我就问他，我说你们杀人是什么感觉呀、啊？那个杀人很兴奋了、啊，那个杀人把刀子捅进去还不够兴奋，要捅进去绞他几段。
血喷出来，那才叫兴奋。这就是中国人，这是真真正正的中国人。中国人的心理就是这样的，这是杀人，做任何的坏事，中国人都是这个心理。比如说，中国始终把美国当成敌人，为什么把美国当成敌人？美国从来都是帮助中国人，就是中国人嫉妒美国，我没有你好，我就搞了你，要搞死你，这是中国人的心理。在中国大陆有，我以前有个学生，他讲了一个什么事情，他就说搅乱他，这个意思是让你活得不安宁。这是中国人，所以说我对中国啊，对中国人哈、是非常了解，非常理解，可以说我对西方也很了解。不仅我了解表面上的政治，而且了解西方的另一面，恰恰我这一节讲的是这个，中国人要把战争引到自己身上，将来有乌克兰的战争，俄罗斯赢了，中国人也是输，输了中国人还是输，输的始终是中国人，因为你是邪的，因为你是冤大头，俄罗斯始终叫你出钱。这次俄罗斯来签了20个协议，就是一万多亿美元呀、一万多亿美元的这个贸易，这不是就白送给俄罗斯吗？还不止，每年你得还要跟俄罗斯送钱。所以说，我说你中国人，你参与搞这些东西哈，好你得死，坏你还是死，你总是冤大头，总是最后死的还是你。当然中国人说的，中国人一句话说的是什么呢？管他妈的逼哦，今朝有酒今朝醉，老子现在只要高兴就好。像现在中国人，只要能够杀美国人，只要能够杀中国人，我就高兴，因为我杀了你是你死了，我是活的，他就高兴兴奋。中国人都是这种心理，不管他在哪里，只要讲中国话的中国人，不管海外的中国人在哪个国家，中国人都是一样的心理，不管他伪装的有多好，这叫中国文化，这叫中国思维。中国人永远都不可能进化到人类的正常人，永远不可能。我看什么时间了？13分钟了。再讲一讲这个中国的这个拐卖人口。希望朋友们订阅我的频道，支持我，赞助我，投资我的艺术事业、艺术工作计划。艺术是人类共同财富，是大家的财富，需要得到朋友们的支持、赞助、投资。投资艺术事业，投资文化事业，是一项很高尚的这个投资，不是不高尚的投资。虽然一本不是万利，也不一定一本不一定不是万利。比如说我的作品本身就非常非常的好。现实主义、古典主义、超现实主义、学院派风格，这种大型作品只有我了，全世界只有我了。画这种画，我就是当今合作的 master。或许我的话，如果说将来可能一张画就是好多好多好多盲领，所以说投资艺术事业、投资文化事业，不是说一本就不是万利。你看欧洲的一些早期的古典主义艺术品，一张画管多少钱？价值连城。价值连城什么意思啊？无价之宝。那么我的话呢，
占那个比例占多少呢？或许不相差上下，朋友们自己去品尝，自己拿世界上的世界名画文艺复兴的作品来衡量我的作品占到几斤几两就知道了，不用我来解释，我不需要再解释了。所以呢，希望朋友们投资我的艺术事业。好，下个话题。这一段时间网上流传的这个拐卖妇女儿童，我说中国就是拐卖大国，中国就是人贩子。网上这天也有其他的这个网友也在说，他说的更具体，我是不会那样说，因为我对事不对人。他说习近平就是人贩子，他说美国给你把你的孩子给你养起来，你还要卖高价，你不是人贩子是什么？他说习近平就是人贩子。我知道这个话的意思，我知道这个情况，但是一般说来我不对过人，就是中国就是人贩子，中国政府就是人贩子，中国的所有政府机关的国家干部，中国的所有官员都参与了卖儿卖女挖心掏肝。中国是个什么国家？这些叫大国。什么大国？中国有14亿人了，就算现在说只有8个亿，就算8个亿吧，8个亿、14个亿或者10个亿，就是中国的财产，就中国的财富。为什么共产党不可以把你用来卖了？为什么共产党不可以把你器官给你挖出来卖了？为什么不可以挖你肝掏你肺啊？因为你是他的臣民，所以他是叫做他说的叫做他有这个权利，这他说的不是我说的啊，就是共产党说的哈，他有这个权利。还有我们再说远一点，中国人喜欢说自己有几千年历史，放他妈个屁，哪有几千年历史啊？中国，不是中国了，历史上这群人，你看那些皇帝，他的坟墓里边挖出来考古的时候，都是发现他们陪葬品就是活人，童男童女还不知道多少人，数千数万。不仅要把童男童女要跟他的活埋，要跟他陪葬，还要把活的生血也要跟他陪葬，这就叫中国文化。中国把中国人作为这个动物作为随葬品是由来已久，所以中国卖儿卖女吃人也是由来已久。什么叫中国文化？这就叫中国文化。你要说你是几千年，那么你就有几千年的这个恐怖历史，那你罪过更加罪加万等。那你说中国只有100年历史，那还好说，100年好办，你几千人杀人了。啊，当然我说了，中国人只要高兴。现在你既然你中国人，你说中国历史有几千年，中国就代表习的这个代名，都是习的代名词，那你说你是中国人，你说中国历史就是你的历史，你说你是炎黄的孙子，你说你是不是坏人？按照你们的说法，龙生龙，凤生凤，你的父亲是杀人犯，你别人是杀人犯，这是按照中国人的思维。那你中国人是什么？当然中国人现在长大了，敢打世界大战了，敢跟美国人开战了，不是说就不能跟美国人开战，你这战争是正义的吗？你打得赢吗？我们现实一点，你打得过吗？OK， 只要中国人高兴，
那就好。中国也需要一场战争，而且需要一场长期的战争。如果说还有机会，历史还有中国人，那中国这块土地上打过几千年，看能不能够打出和平，看能不能让中国人进化成人。战争也是淘汰啊，优胜劣汰啊。既然你说你不服气，那你就打一场战争吧，也没有人阻挡你，也阻挡不了你。我这个节目没有贬义中国人的概念啊，中国人今天敢站起来跟美国人打黑大战了，中国人真的站起来了。现在所有华语圈，全世界的华人讲华语的人，不管他是中国人是外国人，都在把这个世界好推到战争的极限，那最终一定会爆炸。我早就说了，下一场战争没有常规战争，一开始就是黑战争，一开始就是病毒战争，一开始就是细菌战争，满意了吧？但愿你活着。我们还是把中国人作为人，我们在这里 God bless you， 上帝保佑你还活着。 OK， Thank you my friends， Goodbye， 明天再见， See you tomorrow night， 21分钟， Thank you。